是真的吧？真的。是真的，手机跟家务事。是呀。苹果叉60几的，我前男友送给我的。你的前男友太没实力了，面容都不管啊。他在上学呢，哥。我血压有点低，我可以蹲着收手机吗？可以。后置、前置功能没什么问题，面容不管要扣500块钱哈。可以不扣吗，哥？你就在这里上班吗？对。坐在前台吗？干了助教。多少钱1小时？69个小时。你的工资比我都高，不扣你不行啊。很辛苦的，哥。你的手机怎么这么新啊？不会是翻了吧？不是。你的屏幕也换过？上次跟俺前男友吵架了，让我碎了。那牌子上面有你的名字吗？有。这上面这么多人啊，哪个是你啊4号混混。怎么显示在上课中啊？因为我进包间去上课。我的收手机也算你上课吗？是。那这手机我得扣你50多块钱。可以不扣吗，哥？我来收你手机，你来给我计时，我能不扣吗？要不玩一玩？玩不起啊，苹果叉换个屏幕，面容不好使，送你400块钱吧。我让你带的手机呢14PM2800块钱，一路一眼。手机没什么问题，台费你付一下吧，哥。你这还没给我服务呢，怎么要起来服务费了？要不我陪你倒一把。兄弟们，加上好友找人买手机，不用担心被骗。山东诚信经营商家，现货库存2000多台，每台手机都给兄弟们整理到店铺，支持平台交易以及货到付款。安徽苏州兄弟刚加的好友，2699下单一台苹果14 Pro Max，今天小卖100多台，全部给兄弟们顺丰包邮发出。